大家好，我是怪峰。今天我要解决所有新手剪辑师在剪片子时候的痛点，那就是音乐和音效。平常的话，我们在网上去查一些那些音乐音效啊，那些教程的话，其实讲的太好了，就太好到我听不懂。那本期的话呢，我会按照最简单的方式给大家讲清楚。那如果大家有听不懂的话，那下一期的话呢，我们会在评论区让烟灰哥挨个管你们叫爹。我们先来说音乐的选择，就比如说你剪片子，你加不同的音乐，那是你个人的情绪表达。那比如我们就拿土耳其疗养塔去举例，同样的画面，我会分3次加入不同感觉的音乐，大家听一下。我先加感人的，我再加欢乐的，我再加悬疑的。是不是感觉这3种音乐都说得过去？就是你想加什么都可以，就是情感不够，音乐来凑。但是剪完之后，我们会感觉这个片子好平啊，没有什么节奏。那这个时候重点来了，我们要学会加音效破节奏。那我们试着先加一下音效，看一下感人的。Do you hear me？ 悬疑的加音效。其实就是加音效去破节奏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我已经明白这个道理，但是这个音乐音效我不知道上哪儿去搜啊。音乐还好说，特别是音效，那我现在就手把手嘴对嘴的给你们去演示怎么去搜。如果你要听不明白，那我也没有办法了。我们就以爱给网举例，我就简单在这上面打上上升音效，收出来的所有的音效你们自己听一下。其实你们一听到这个音效，你们就知道怎么去加在片子里了。好，下面常用的一个音效叫重音，就是重点转折、画面转折、情绪点转折。下一个常用音效呢叫转场音效，光听这个名大家知道什么意思了，先听一下。最后一个我要说的话就叫某某渲染音，紧张不安的渲染音呐，恐怖氛围的渲染音呐，开心的渲染音呐，就是打上关键词去搜索就可以了。剩下其他什么环境音效、氛围音效、拟声啊，只要是一个人都知道。那这里面我主要说一下拟声。我举一个例子，就是平常我们加脚步声的话，只是单纯的加上脚步声。其实你想没想过，这个脚步声你是走在草地上呢，还是地板上呢，还是水泥地面上呢？还有你走路的时候是不是有裤子摩擦声呢？那我们听一下新手网友加的脚步声。那我们再听一下老手网友加的脚步声。是不是细节很重要？当然了，还有一些其他特殊的音效，比如说听到这种音效，我们就很有画面感。比如这种的话，就适合做一些短视频呐、一些搞笑节目这种类型的。哆啦 A 梦，对不对？停！其实无论拍摄也好，剪辑也好，都是自己在日常中大量去累积下来的一些素材呀、音效啊。你累积的时间越长，对你以后做片子的帮助越大。那现在福利来了，那我这块的话会把我这么多年做片子累积下来的音乐音效打包好，上传到微信公众号怪风，大家自己去下载。这个是我这么多年的心血呀。我觉得大家下载完之后把它整理好，在你们日常中做片子，我觉得帮助还是很大的。这个东西真的，嘘。好，按照我们节目传统，我会把我之前的知识点全部推翻。剪辑的尽头就是乱剪。如果你拿这个片子去给甲方换钱的话，其实我们没办法衡量某一个片子好与坏。甲方是我爹，甲方让我做啥就是啥。爹，早啊，说话呀，儿。啊，对了，这期讲的是音效。如果大家要听选择音乐的话，我之前拍过一期，在我干货合集里面有一期怎么去选择音乐啊，大家也可以看一下。